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秉州总管李长卿之子李谦，天慧聪颖，屡立奇功，振兴甚伟。今又与迦南郡主缔结婚约，贵为骏马，着吏部从重一奖，封李谦为提举保甲司。3日内于随边大营赴任，钦此。随边大营是驻守我朝廷安稳的第一防线，陛下器重李家，所以才将这么重要的官职封给李谦。正好我也接任了，要调去随边大营任职，所以便为陛下来宣辞旨。李谦，接旨吧。谢主隆恩。谢陛下隆恩。请。这什么情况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哎。手间怀才情，试探2颗少年心。随路途多舛，如此在侧，直觉天地情。对饮南湖茶，黑白之争难定下。长日清闲抚琴，听此曲，谁佳人如画？何必独上窗前花？依然自得有一下，盼从今长相守，共赏一点风雅。那日烟雨朦胧，才嗅清风雨中，闲来处就对一语君同。谁道窗外风动，让我一卷清梦，锦绣故一场惊鸿。花影压窗几重，夜随鸳鸯碧空，黑了一层重重逢。只是泪眼朦胧，月下听君私语，从此不必分离。看来今天我们家是有仙女下凡了。手间怀才情，试探2颗少年心。明天我就要去营中报道了，会想我吗？我在家里等你回来。对饮南湖茶，黑白之争难定下。长日清闲抚琴，听此曲，谁佳人如画？爹，娘，那我走了。爹，那我走了。好，路上注意安全。枪！郡主。
不是吧？李谦才走2天，我就开始想他了。我先前就提点过你，郡主身子弱，最受不得这些气味大的东西。可你瞧瞧，这些个粗使丫头，一大早的就把这些花搬来。田嬷嬷，这些丫头都是您手下的人，她们不懂事，您老人家也不懂事吗？我当多大点事儿，把秦客姑娘气成这般模样，原来就是为了那几盆花草。郡主不喜欢，我这就吩咐人把他们搬走。都别愣着了，赶紧搬走。秦客姑娘也别生气，这李府上上下下这么多的主子，咱们这些当下人的，难免有伺候不周到的时候。原想着开春了，给郡主的院子添点颜色。既然秦客姑娘不领情，就当我不识好歹了。怎么回事啊？郡主和骏马新婚燕尔，就是培养感情的好时候。我本不想拿这些烦心的事来叨扰郡主，实在是李府的这些下人太糟心，丢三落四，没有章法不说，吩咐他们的差事也都当做耳旁风，听过就忘。唉，也不知道这么大一座府邸怎么维持到今天的。难怪郡主一进府，老爷就让何夫人交出钟馗。秦客，这些话你跟我说说就行了，可别被那些有心之人听去了。咱们初来乍到，这情况很多都不清楚，在没有掌控大局之前，最好静观其变，稍安勿躁。至于府里，你就平时多留意一下，但也不必跟他们吵嘴，把他们那些错处记下来便是。是。撤！撤！撤！秦霄，老李，来了。这些时日，边关有什么异动？军中无父子，你可别像平时那样顶撞你父亲了啊！哎，知道了。只不过这个赵孝啊，今日刚刚到职，待会要听到了什么，你可千万别生气啊！以后你就但说无妨，这都好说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大人。一定的啊。李谦奉陛下之命就职，见过金大人。陛下慧眼独具，用人有方，在万千男儿中挑中了你，这是对你的信任和器重。好好干，别辜负了陛下对你的一番期待。卑职明白。你应该早就认识靖海后世子，世子是陛下亲任的副留守，往后就是你的上峰。李提举就多劳你了。在下知道了。我带你去教场，认识认识虎贲营的兵。李谦，只要有我在，你就别想出头。这靖海侯世子，恐怕是来者不善呐。郡主，逛了这么久了，该回去了。秦哥，快点！热乎的包子是，看一看啦。郡主，热乎的包子。就这些。让一让，麻烦让一让。宝宁，好巧啊！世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，我来秉州衙府汇报军务，趁着空闲就出来转一转。宝宁，你看我初来乍到，虽说在军中任职，但是人生地不熟的，要不你带我四处转一转？哎呀，我也挺想的，这不我也刚嫁到这儿吗？要不等我相公休沐，我们二人对你尽一尽地主之谊。倒是把李提举给忘了。
郡主大婚没去参加，心中甚是遗憾。这块玉佩是我从小就带在身边的护身符，就当做是成婚礼物，赠予郡主。那不行，这礼物太贵重了。郡主，秦客，郡主，哎，这赵笑，郡主，你让我好找。走吧。小姐。是不行。郡主看的这是什么啊？神鬼兵器图，怎么样？听起来厉害吧？这图册看着也有些年头了。这个我研究好一段时间了，但是也没有什么进展。那不然郡主先喝点甜汤吧。算了，你拿走吧，我没什么胃口。嘘，来，我来。你先拿回去。怎么是你啊？军务之便回来看看你，只有半个时辰时间就要回军营了。哎呦，怎么了？舍不得啦？好了好了，你可想死我。要是有谁欺负你，写信告诉我，我第一时间赶回来。这个我要了，上面有你的味道。我在军中想你的时候，有个念想。我女工不好，这也不是我做的。没关系，我喜欢。这个你收好了，可千万别让别人拿了去啊。走了。李提举，你的武艺在这群人中是出类拔萃的。你出列，我们也像玄甲营一样，来一场近身决斗。来，李提举，来。
虎贲营的，咱们两营还从没真正打过，要不要比试一下？你们可是反了天了！这里是军营，你们在军中也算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竟公然带头闹事内讧，这事要传出去，我这个军监还有什么脸面统御随边大营？金大人，都是卑职御下无能。世子是陛下亲派，无关世子的事。靖海侯家风严谨，带兵有方，世子断不会与这帮没出息的人一般行事。爹，金大人，你办事怎么这么武断？那李谦明明是被他们给挑衅的。你给我闭嘴！不是，去把军务和公文再整理一遍。我，快去！李提爵，虽然你是骏马，但此事皆由你而起。金大人，我愿和大家一起受罚。哼，你果然是明事理的，都带下去，通报全军。但凡涉此事者，军棍20，关禁闭3日。哎，对不住，我在清醒，大叔，喝点水，消消气。喝点水。少爷，消消气。玄甲营那帮臭要饭的竟然要帮他，金大人和赵留守为何不直接让他滚去玄甲营？他好歹是迦南郡主的骏马，秉州李府的嫡长子。那我们接下来应该怎么对付他？怎么对付他？少将，你这是何意啊？哼啊，这个留守大人有令，即日起你搬去玄甲营。哎，少爷，说这话咱可得小心着点儿。咱穆安国谁不知道迦南郡主是太皇太后的心肝宝贝儿？李大提举堂堂骏马，若在咱们面前吃了亏，回头找郡主吹吹枕头风告状，咱们可是吃不了兜着走啊！是啊，没错。我怎么忘了这茬了？这娶了郡主以后，身价就不一样了。就是。咱们虎贲营，个个都是锦溪有头有脸的世家子弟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？啊？自以为攀了迦南郡主的高枝儿了，就能洗干净你低贱的草寇出身？凭什么进我们虎贲营？你就去配那个尽是贩夫走卒、屠狗杀猪之辈的玄甲营。没错，去玄甲营吧，就是去玄甲营吧。好香啊，从来没在别的女人身上闻到过。保家卫国不论出身，你的嘴巴和拳头不应该冲着自己人，而是战场上的敌人。小心我求太皇太后直接割了你爹的职！松开我！我松开你的时候，你最好给我闭嘴，带上你的人直接滚蛋！是，好。留守大人，这个李谦残害同袍，还威胁要杀了我。留守大人，谁让你出来上当的？滚！走。哎，走了。我看这虎贲营，你想待也待不了，去玄甲营吧。
别怪我没有提前告警。这玄甲营待的可都是对抗永庆国的先锋军，过的都是刀口舔血的日子。你要随时做好送命的准备。你敢不敢跟我比一场？听说你是玄甲营第一高手。玄甲营第一，有什么不得了的？玄甲营靠实力取胜，打败了你，他们就会识趣的。不怕死的话，就放马过来吧。你赢了。爹，这事可是被胡以良逼迫的。你爹是那种被人逼一逼就没有脊梁骨的人吗？我现在想的是啊，都是为了我们李府。自打郡主进入家门，我们李府势头日盛，多少羡慕嫉妒的眼睛在盯着我们李府，盼望出事儿。所以啊，我现在想，我们不如趁着这个机会，做一些利民的事情，也好堵住悠悠之口啊。哎呀，那怎么又是我们李家来出这份银子啊？我现在想的事情都是为了我们李府好。可是李伯伯，之前操办喜宴，账面上的银子已经所剩无几了。若是此次活动的费用全部由李家承担，那恐怕是要变卖一部分家产才能撑住这个门面。那可不行啊！哎呀，老爷，你呀是不当家不知柴米贵。我跟你说，就这一场赛事，什么吃穿用度啊，什么杂物器皿啊，随随便便挑出一件，那都要用真金白银去买的。要说以前嘛，办个1场2场的赛事，李家也不至于伤筋动骨。可是现在不一样了，咱们家不是迎娶了一位新媳妇，这开销一下子多了那么些，那这平日过日子，可不得紧衣缩食吗？娘，这不就是一场节日赛事吗？能花去多少银钱呢？这父亲，以往这秉州的大小节日都是李家出资吗？啊，有过几回。那时候百姓可念您的好。这个嘛，老百姓只知道我们李家财大气粗，诸如亲政怜悯、一心为民这样的褒奖，都是那知府大人的功劳。哎呀，要不是你设计我被招安，这如今我怎会总被那老狐狸算计？都是你呀！招安又是怎么回事啊？要说起招安这个事情啊，说起来话可就长了。大人，山上匪寇顽抗，一时难以攻克。我方人马在围剿时，又遇到陷阱埋伏，致数百人伤亡。剩下的将士们也被逼退至山脚，无计可施啊！增兵，继续增兵。是。
怎么是你？自然是有要事找胡大人密谈了。笑话，我跟你有什么好谈的？这前后增兵4次，结果连个半山腰都攻不下来，很头疼吧？你们这山上物资很紧缺吧？如果是要打持久战的话，你们早晚要弃械投降的。这弃械投降又如何呢？就凭我父子2人的本事，就算今天这山头被你们占了，我们可以另找山头东山再起啊！你这大半夜的，到底要干什么？我想找胡大人谈兵买粮。当年呢，他和那个胡一良背着我唱了一段双簧，他假意被人当作人质，所以我为了保全他，才向朝廷招安的。爹，这事实也证明了，我当日所作所为实乃明智之举。占山为王固然是威风，为朝廷效力才是对我们李家更好的选择。谦哥哥所言极是，这谦哥哥有胸怀，有志向。若是一辈子待在山里，那岂不是埋没了谦哥哥的抱负？罢了，以前的事情不说也罢。但是这一回我告诉你们，我们李家呀，必须得出这个钱了。老爷，老爷，行了，别气，这事儿也不是没有解决的法子。你想啊，账房虽然支不出钱，可是咱们家这位郡主那嫁妆可是极为丰厚啊。再说了，咱们现在关上门都是一家人了，出了这事儿，郡主也不好坐视不理，对吧？娘，你别闹了，你怎么能打人家郡主嫁妆的主意呢？父亲，我愿意拨一份嫁妆来解燃眉之急。这就太好了。这事儿要传出去的话，我李长青这老脸往哪儿放？就是啊，郡主本来就是下嫁，再这么下去，我们必定落人口实了。好，看看你们这父子俩，一个不乐意，一个不行的。那好啊，那你们呀就自己变卖家产充门面好了。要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倒是有另外一个办法。郡主还有什么主意？说来听听啊。父亲您在秉州多年，应该对秉州那些商贾知之甚详。各州府道县呢，向来也不缺那些愿意出资做善事的乡绅富户。父亲您这样，您就根据秉州的实际情况，把那些商贾的名单给我一份，我帮您解决。可以试一试。更深路重，小心着凉。怎么样？名册做的还详细吗？如果有纰漏的话，我让人重新做一份。很仔细，够用了。你这好不容易轮休几日，就赶紧去休息吧。府里的事情交给我就行了。我家的烂摊子，却要你来收拾。不管是为人父还是为人子，我都不得不过问。这府中账面亏空，我也得负一部分责任。早知道这次婚宴花费这么多银子，当初就不应该。从你嫁与我那天起，我便是亏欠你太多，为你花费这点小钱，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哎呀，夜深了，你赶紧去睡吧，别打扰我看名册。不行，我今天想陪你一块儿看。你在这我看不进去。那就都别看了，我直接讲给你听。这些名册里面，其实我多多少少都有些了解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我可以直接讲给你听。这个胡以良虽然心眼极多，但确实是一个为百姓做事的好官。公公之所以接下这份差事，也无非就是因为嫁娶花费甚多，太过招摇，想散点钱财，图个好名声。那这一个为名，一个为义，棘手的就是谁来出这个银子。这放眼秉州商界，为名为义者不胜枚举，只要给他们提供一个合适的机会，我相信这件事情并不难办。
所以你想从名册中选出愿意出银子的人？你这么聪明，我怎么能坐享其成呢？这件事情，我想办法从中周旋。这园子在我手里废了多年了，也没什么进账。我手里有好几处产业，这废园子不看也罢。这园子啊，我买了。谢谢大小姐。大小姐，那我就先告退了。大小姐的眼光就是毒辣，只用了市面上3、4成的价格，便盘下了此处园子。只要懂得观瞻未来，就能把握良机。这良机呀，就快来了。郡主多福，快请免礼。这又不是在都城，不需要这么多规矩的。早就听闻秉州董大小姐在生意场上是一把好手，今日见到本尊，还真是名不虚传。不过是外面那些人说的玩笑话罢了。还不快把东西给我送上来！这些是果蔬，不值什么，就是图一个口味新鲜，还请郡主不要嫌弃才是啊。这个季节应该很难吃到这么新鲜的果蔬吧？暖棚温度适中，利于果蔬生长。今年收成不错，便挨家挨户送了一些。哎，那这些果蔬容易保存吗？我想派人送点去宫里。时日一长，口感难免有所影响。不如你就做这个生意吧，到时候去都城立个店，说不定生意做好了，宫里还能吃上这些。郡主英明，我此前正有这样的想法，无奈我在皇宫里认识的人实在太少，若非小李大人从中引荐，恐怕我连郡主的面都见不到呢。如果你真的想这样做的话，我倒是可以从中帮忙的。如此，便多谢郡主了。夫君，这董珊瑚你了解多少？我与行商往来不多，但对董家大小姐还是有所耳闻。据说她3岁学珠算，7岁上柜台盘点货物，不到13岁就接管商行，如今还将这商行开到都城。这整个锦西地界啊，她的产业几乎无处不在。之前你托我给母亲买的那个净岩泥，她就是这个玉泥坊的老板。你们这锦西还真是不乏奇女子啊！我们锦西一带民风开化，从商的女子倒是不在少数。那她这般家大业大的，见过的大人物可多了，恐怕我都排不上号。你可是鼎鼎大名的迦南郡主，谁不想跟你攀攀关系啊？行了，别逗我了。我今天还不便跟他提土地蛋的事情，等下次我去他店里，再会会他吧。也好。报价，看看。去，把上个月的毛利重算一次。随便选。恭迎郡主大驾。恭迎郡主。免礼免礼，我就是路过，知道这是你的店铺，进来看看。来人，给郡主看茶。是。郡主，这边请，随便看看。我看你这店里怎么都是女儿家呀？郡主有所不知，在我们店铺里的人，有的自小流浪，有的因战乱失去了庇护之所，总不能都指望去找一个好夫家吧？不如给他们一处生计，让他们也好自己养活自己。都说从商者鄙，可是我看董小姐你德才兼备，是为百姓树立了好榜样，承蒙郡主夸赞。哎呀，我这也没什么能帮得上忙的，这以后李府但凡是需要的，你这董氏商行有的都从你这儿买，也算是我为这些个女孩做一些事情。
谢郡主。将来郡主有任何地方需要帮忙的，我董珊瑚在所不辞。我这还真有一件事情，你知道月末要办土地诞辰啊？知道。哎呀，好呀！郡主啊，你可是帮我解了燃眉之急，可算是我李家的大功臣呐。父亲您客气了，李家的事情就是保您的事情。李伯伯，董氏一门以经商致富，这她虽然身为女子，做生意的手段呀，却比男子还要精明利落。想从她手中讨一些便宜，我觉得并非易事。郡主，我劝你啊，还是要小心一些，莫为了一时的利益，搭上了李家的名声。高小姐，你多虑了。董小姐呢，自然是有盘算的，可我们又何尝不是有所求呢？对于董家能够借机扩大商誉，我们李家也能借此为百姓做一件好事，两全其美，何乐而不为呢？郡主所言甚是，此事办得再漂亮不过了。董小姐倒是个人物，这大大小小的事情都被她处理得周周到到，井井有条的。先前还以为蹴鞠只在都城盛行，没想到在这秉州也极为盛行。郡主，你看，赛场上的红队选手都是骏马在军中的同袍，黑队呢则是平民好手组成的队伍。夫君要是不带这么多同袍来，也没有这么多人看比赛。这董小姐嘛，自然也不愿意出资了。是，骏马总是在背后默默付出，郡主可得多体贴点才行。就你知道讨好，被收买了是吧？郡主，今天这场面您可还满意？董小姐费了不少心思吧？这军民同乐，一片喜气，赛事办得这么隆重，恐怕这秉州的官员百姓都得念你一声好。快别夸我，谁念我的好我都无所谓，只要郡主念我的好就够了。哎，可真是。先前还以为你能成为李家大少奶奶呢，哎呀，物是人非呀，没想到这位置给别人占了去。庄夫人折煞我了，有些话呀，不能乱说。哎，怎么不见你家那只大花孔雀呢？夫人最不耐烦参加这样的场合，提前几日便对外称病。李伯伯知道她的秉性，便由她去了。我看她是没脸见人吧？自己的女儿养成那样，这外人谁不在背后唠叨两句呀？那李冬至跟我家芙蓉一般年纪，能不能嫁得出去，还真不好说啊。这是公子让我转交给郡主的，请郡主过目。阿宁，夫君且拥护。这，好，这，李倩，快点！秦客，准备一下笔墨纸砚，我给夫君回个话。是。郡主和李大人之间的感情可真好。射啊！好，贴得好，公子。调戏郡主，该当何罪？
怕你无聊，逗你开心。比赛精彩，我总会无聊。不知胜负如何，相公可有自信取胜？金香，兄弟们，今天把你们的看家本事都拿出来，别在这么多人面前丢了面子。郡主可说了啊，赢了比赛，重重有赏。既然全民同乐，我也下去试一试。好。进！好！我很讨厌你，凡事都与我争的这副嘴脸。我从未与你抢过任何东西，我所拿到的都是我应得的。应得的？从别人手里抢来的东西，迟早要归还。如果一开始就注定不是你的，你强求也无用。兄弟们，拿出你们真正的实力，别让大伙觉得我们玄甲营没本事。接着！这靖海侯世子与郡主，太皇太后啊，曾经将迦南郡主赐婚给了靖海侯世子，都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。后来，因为一些原因，这桩亲事就被搅黄了。哎呀，这李大人条件虽然不错，但跟靖海侯世子比起来，的确是差了些。难道说，迦南郡主下嫁李家，是因为在陛下那儿失了宠，所以这和靖海侯府的婚礼才取消的？庄夫人的大伯子是汪首府的得意门生，秉州地界的夫人小姐们都不敢轻易得罪。没想到这郡主啊，做事如此放荡不羁，还由着靖海侯世子做出这么惊人的行为。千哥哥，庄夫人，整个穆安国，人人都知道迦南郡主是太皇太后的命根子。你刚刚那番话，若是传到太皇太后耳中，怕是会给庄家带来横祸。庄夫人，我劝你从今往后谨言慎行，勿传是非。郡主，您也莫怪，夫人也是听信了谣言，所以才会对您产生误解。这外面的人没事就喜欢胡说八道，他们坐在一起最大的乐趣不就是嚼舌根吗？其实啊，我和夫人是愿意相信你的。那我倒是想听听，到底什么样的传言惹得母亲对我误会至深？郡主啊，你要懂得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我不管你以前身份有多尊贵，现在好歹嫁进我们李家，你就得守规矩啊！怎么还能跟别的男人不清不楚？这像话吗？夫人，您可不能侮辱我们家郡主的名声。侮辱？你们家郡主光天化日之下都收了人家定情信物了，你还在这抵赖呢？什么定情信物啊？
这满大院的人都传疯了，你怎么还不承认呢？我没收什么定情信物啊。要不，去我屋里搜搜？好啊，你打的我不敢去啊。走，跟我去西跨院。夫人，您这样做，要是李伯伯和千哥哥知道了，怕是不好交代的。他们找我要交代，我找谁要交代啊？现在我都成了大家嘴里的笑柄了，都说我们李家娶了一个不检点的祖宗回来。哎，夫人，没事儿。夫人，这……这靖海侯世子的随身玉佩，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呢？快些闭嘴！郡主面前胡说些什么？事已至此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这块玉佩是我从小就带在身边的护身符，就当做成婚礼物，赠与郡主。那不行，这太贵重了。郡主，秦客，郡主，哎，这赵笑，我与郡主的内侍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热闹了？这郡主摆放首饰的妆奁，谁允许你碰的？千儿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这田嬷嬷刚才从屋里搜出来了外人送给你娘子的定情信物，你还不知道呢。这枚玉佩是靖海侯世子送给我和宝宁的成亲礼，宝宁本欲拒绝，是我觉得想图个吉利，便留了下来。有什么问题吗？倒是你们这不分青红皂白的就来污蔑郡主，郡主没有放在心上，该当是郡主的大度。母亲，你就这般错怪郡主？要是郡主仗势降罪于你，便是爹爹来求也没用啊！没有，我之所以有这样的猜测，主要是家里那些下人。这李家攀升快，树敌多，外面那些人为了打压我们，无中生有、暗度陈仓的事情没少做。母亲，您真想让这捕风捉影之事破坏掉家中的和睦吗？千哥哥，我也是一直劝夫人稍安勿躁来着。既然今日之事已真相大白，相同的闹剧就不必再发生第二次。我们家郡主也累了，秦客，带我和郡主送夫人回去吧。是。还有，从今往后，未经宝宁的允许，任何闲杂人等，不得再跨入西跨院半步。你尝尝这个，尝尝。喝口茶。
表演一个，你看这个笔，这个，哎呀，再看这个啊，你再这样，我走了。我真走啦。哎呀，夫君，你别气了。我也不知道一个玉佩能惹出这么多事端，我当时就没想着要接受那个玉佩，可是那赵笑根本不给我拒绝的机会，他塞给我他就走了。那我就想着日后我再找机会还给他，这不想着想着就忘了。我跟他真的清清白白，没有瓜葛。我信。那你还生气？我就是气，气你不早点告诉我。又不是什么重要的东西，我一不小心就给忘了。忘了？你这倒是忘得挺好的啊。不气啦？我气。你怎么又气了？我是气我自己对你保护的不够到位，害你受委屈了。只要你相信我就够了。大王子，三军交汇，万事俱备，传令下去，2日之后正式发兵。大王子，王上一直主张和平，又与穆安国即将签订盟约。若大王子此时出兵，王上他现在都病入膏肓了，哪管得了我啊？从今往后我说了算。这永庆国就是本王的天下。再说了，我父王的约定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这次我要把李谦给我的屈辱连本带利的拿回来。老爷，不好了，边关军情告急。现在外面都在传，是咱们偷了老爷的军报。该来的到底还是来了。若是查不出军报的下落，我送你们所有的人都去吃牢饭。李伯伯，这些人在府中服侍多年，从未出过任何纰漏。您案头的军报丢失，说不定是另有原因。那若不是这帮人，还会有什么原因呢？就算这些人手脚不干净，他们要偷的也是偷金银玉器这些身外之物。斗大的字他们都不识几个，窃取军报对他们也没什么用啊。小姐说的是，我们冤枉啊！大人，我们伺候大人这些年，都是李家的家生子，怎敢做出背主之事？还请大人明察。那这些日，可有不寻常之人在府中走动？前几日，为了庆祝土地诞，郡主倒是经常出没于书房。以往府中从未丢过军报，为何这郡主一嫁进来就丢了军报了？李伯伯，这秉州城是抗击永庆国的先锋，郡主嘛，毕竟是皇室之人，这陛下又多疑。若是派亲近之人来督察各方官员，尤其是武力部署，也未可知。高小姐，有些话呢，最好斟酌一番，再决定说与不说。
郡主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要是再不来，怕就要被人扣上一个偷盗之名了。郡主，我也不是要猜忌你，可是李伯伯桌案上的公文，都是一些机密文件，这无缘无故丢失了几份，万一落到敌人手中，将要酿成大祸。我寻思着，前几日你不是为了土地蛋频繁走动李伯伯书房吗？所以才有了这想法。你千万不要多想啊，郡主，我没有别的意思的。父亲，您对这件事情怎么看？家里出了内鬼，此事必须要严查。说到内鬼，有些事情呢，确实该摆到台面上来说一说了。父亲，你是否愿意花些时间了解一下府里的近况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父亲，你可曾有想过，为何你们刚在书房说的话，人都还没走，就已经传到我耳朵里了？马厩当差的刘大可在？在。小人在。刘大，22岁，入府5年，任马厩管事一职，负责府中马匹的洗涮和喂养。在未经主人允许的情况下，活动范围仅限门房与马厩两地。你可认同？小人认同。 4月18日，法兰寺庙会，老爷与夫人去寺中上香，未在家中。辰时一刻，未经允许入主宅，与负责洒扫的交姓在院中笑闹，时序时长为半炷香。花房使女春妮，4月25未时1刻。郡主，宣读完毕。哎，这什么意思啊？ 秦客刚刚说的，想必父亲、母亲以及在场的各位都了然于心了。俗话说得好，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没有规矩不成方圆。这家里呢，就相当于是一个小朝堂，凡事都得有个戒律。无论是马厩的差役、洒扫的婢女，还是厨房的嬷嬷，在其位谋其职，都得严格遵守府里的规矩。就拿父亲书房失窃一事来说，只要是府里的仆役， 随便谁都可以进去，那么出了问题找谁呢？所以刚开始的时候就应该把规矩立在那里，出了问题呢就找管事的人。这管事的一旦意识到了自身的责任，那自然会把手下管理得服服帖帖的。母亲倚重高小姐，在我进府之前呢，府里大大小小的事情都由高小姐负责，各处当差的也都是高小姐一手安排。可如今这府里没有章法，秩序混乱， 随便谁都可以在主子门前进进出出的。我想问这个问题，高小姐怎么看待？这在郡主进府里之前，府中钟馗可从未出现过纰漏。老爷夫人也是看重我，所以才把管事权交给我。郡主这是什么意思？您在责问我？ 那意思是也在责问老爷和夫人了。高小姐倒也不必打定了主意在我身上做文章。父亲母亲信任你，可并不代表你的失责就可以一笔带过。当然了，现在追究对错，也不如解决问题来的实在。你也知道，公文失窃不宜声张，不宜报官。可是这府衙追查下来，到时候全都是父亲的失职。 哎呀，这还了得！你们所有人都把嘴巴给我闭紧了，知不知道？今天这事谁要是敢透露出去，我就找人牙子把你们全家都给打发了。何翠花，你少说别人，我的公文在家里都能丢，你这个家怎么当的？啊！李长青，你怎么又说我呀？不是你自己说的，妙容读书多，妙容聪明，凡事让她多管着点。怎么了？现在出事了，郡主生要丢官了，就想起找我的责任来了。
你怎么自己不注意一点啊？那这个家是不是你？那本来就是父亲母亲，你们都别着急。要是你们相信我的话，就给我3天时间，到时候一定给你们一个满意的交代。嗯。